大家好，今天由我来为大家介绍一款170吨3:2 4+1轴电叶伺服数控折弯机。该折弯机搭载由荷兰迪莱姆公司生产的 DA53T 操控系统，该系统简单易学，操控方便，稳定性更高。同时，该折弯机采用意大利 Gavi 光栅齿，搭配黄石大东机械工作补偿台，使折弯轻度更高，误差更小。后挡料采用台湾上银双极限导轨，搭配4套数控档子，运行更加流畅。主电机采用最新款汇川4伏电机，搭配艾克勒油泵，使整个机器运行更节能，噪音更小。阀组采用火士利斯勒全闭环式阀组，油量控制更精确，折弯轻度更高。该机的整体重量为9.8吨。现在让我们跟随镜头来看一下该机的整体效果。